各位大家好啊，我是马卡耶夫。前面我们讲过飞机发动机的工作原理，观众的反响那是相当热烈啊，我非常感动。看完视频，很多人问了我同一个问题，相当有价值、有水平，就是飞机的涡扇发动机在正常工作下，是前面的压气机进气在燃烧室加热，然后经过涡轮向后喷出，产生动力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空气和煤油在燃烧室烧了之后产生的高温高压空气，为什么就一定往后喷呢？发动机它两头都是通的，压气机和涡轮又长得差不多，很多人都分辨不出来它俩谁是谁，而且又没有装什么单向阀，凭什么这个高温燃气它就不能往前喷，从压气机出来？哪怕你喷一部分也行啊。这个问题不知道你有没有想到过，真的很有意思。你乍一听啊，会感觉这什么破问题，往前喷那还是正经发动机吗？但是你仔细想想，这个问题还真不好回答。我看了很多人的解释，都说是涡轮那边的压力比压气机压力小，连人都知道找个压力小的工作，空气更是往压力小的地方流啊，所以燃烧室的空气就全部从涡轮喷出去了。这个解释有道理，那是肯定有道理的，但是我总感觉缺点说服力。你说涡轮的压力比压气机小，我懂，但是这解释不了空气它全部从涡轮喷出啊。举个例子，假设咱们有个水桶，装了很多水，然后你在桶的上面一高一低，同时打两个孔，你想想这两个孔是都会有水漏出来，还是只有那个比较低的孔漏水？我相信啊，你只要脑子没进水，肯定都知道这两个孔都会有水出来，只是说比较低的孔啊出水多点儿。哎，你说不行，马老师，我脑子真有水，想不明白。哎，那咱举个不带水的例子，初中学的电路，两个电路并联，电阻一大一小，你一通电，难道电阻大的这一路就没有电流了吗？肯定也有啊，只是电流小一点。那回到发动机，燃烧室就相当于电池，前面的压气机和后面的涡轮就相当于两个并联电路，阻力一大一小，一通电，按理说应该会有小部分的气流从压气机流出来啊，但实际上它全都往后跑了，压气机那儿毛都没有。哎，这不合理啊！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根本原因是很多人有个误区，就是认为高温一定对应着高压，觉得发动机的燃烧室它温度最高，那压力肯定也最高。实际上根本不是这回事儿。高温气体什么情况下才会产生高压呢？是气体被加热之后没有空间膨胀。一个比较典型的例子就是打炮啊，不对啊，就是放炮。哎，现在过年都不让放炮了，挺可惜的。炮竹能啪一下炸开，一部分原因就是里面的火药烧起来产生了高温，高温气体开始膨胀，结果竟然被外面包的纸挡住了，那血气方刚的火气挠一下就上来了，压力就开始升高，一直升高，最后外面的纸大喊一声我憋不住了，啪一下就是放炮。那如果高温气体的膨胀没有被限制，就不会产生高压。比如你放炮，买的炮它质量不行，包的不好，漏气了，你一点火，火药是着了，但是气体压力上不来，有的就冒个烟，啥动静没有，有的还给你面子，噗一声，炮没打响，就是压力不够嘛。另外还有个最典型的，普通的火焰，温度很高，但是空气随便膨胀，根本不会产生高压。其实飞机发动机的燃烧室就是个气体充分膨胀的空间。换句话说，这个高温气体是可以随便膨胀的，压力并不会升高。来看个图，飞机发动机的热力循环图，大名鼎鼎的布雷顿循环，从2到3这一步就是在燃烧室。你看气体被加热，也就是加入了热量 Q， 结果气体的温度升高了，体积也增大了，但是人压力并没有升高啊。换句话说，气体在燃烧室里面的膨胀，它是一个等压膨胀。当然啊，上面那个热力循环图它还是理想状态，实际过程中气体流过燃烧室，它还有流动阻力，它的压力不但不会升高，反而会降低，一般能降个 5% 到 7%， 实际降低多少那就看你的设计水平了。到这儿咱看个很权威的图，造飞机发动机很牛逼的大佬罗出的资料 The Jet Engine 里面有一个图，这个蓝色的线就是飞机发动机从进口到出口的气压变化，能看出来从前往后在压气机部分压力是一直升高的，一直升到最高点，进到燃烧室压力反而有点下降，到涡轮降得更厉害了。这个图很直观，非常能说明问题。
在发动机里面，压力最高的点，它不在温度最高的燃烧室，而是在压气机出口。拿着这个图再去解释发动机燃烧室里面的气，它为什么不往前喷，这就很随意了吧？因为压气机出口的压力，它比燃烧室高啊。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，气也往低处流，压力太高，就像一堵墙，气体流不过去啊。但是有人会问了，哎，你说压气机出口的压力最高，所以燃烧室的气它不会往前流，哎，这俺理解。但是既然压气机出口的压力比进口高，那为啥空气还从前往后流啊？你不是说气往低处流吗？这咋反过来了？哎呀，这个气它也不想往高处流啊，从低往高跑，它也嫌累，但是没办法，压气机推着呢。这就好比人啊，难道你每天去上班是因为喜欢工作、喜欢同事、喜欢老板吗？还不是因为车贷、房贷、孩子的奶粉钱以及老婆的 LV。 但是话又说回来，如果没有压力，有几个人不想躺平呢？那为啥有些大城市的公司他不喜欢招本地土著？因为有房有车的土著他不吃你那一套呀。老子上班就他妈想找个地方交社保玩手机，结果你给我画大饼谈理想。同样的，对飞机发动机的压气机，它如果不给空气施加压力，那空气也会躺平，不再往压力高的地方流动，开始往前跑。这个状态你听着离谱，但它并不是假设，是真有可能发生的。这就是飞机发动机非常吓人的喘震。这个喘震更形象的说，就是飞机发动机的咳嗽，有点抽象，不太好懂。下面我尽量解释，你要听不懂那没事儿，怪我没本事。万一听懂了，那以后给村头大爷吹牛逼那可厉害了，你就是整条街最靓的仔。叫我靓仔，靓宝。咱们知道压气机的作用是给空气增压，被涡轮带着高速转起来，把空气的压力提上去。评价压气机好坏的一个重要指标就是增压比。现在有些客机的压气机啊，它增压比都能到40-50，啥意思呢？你比如进口处它是1个大气压，从压气机出来那压力就是40-50个大气压了，非常厉害。你要知道，你小汽车那个轮胎，它里面也才2-3个大气压呀。罗马不是一天建成的，同样的，这个空气也不是一下子压成的，这个40-50倍是一点一点压出来的。比如一代名机 CFM56。压气机有10几级，这10几级压气机串联，空气流过去，你压一点我压一点，人多力量大，就把空气的密度和压力弄得很高。压气机里面除了那些高速转动的叶片，也就是动液，还有一些老实巴交的不会动的叶片，静止的叶片叫静液，动液和静液交叉排列，一排动液一排静液，空气流过动液，被动液推着转起来，速度增加，然后进入静液，速度降下来，但是能量守恒啊，速度下降了，压力就升高了，就这样一动一静，合伙把压力抬上去，这是正常情况，配合的相当丝滑。但是如果压气机转着转着，突然进气口被堵了，导致它没气可压了，会出现什么结果？你想，压气机后面的压力很大，正好憋得难受，你在前面突然不给它施加压力了，那它不会往前跑吗？老话说得好啊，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。压气机里面的空气流动就是逆水行舟，你不进，后面的高压空气就会往前退，啪一下冲到前面。你不要以为冲一下就没事了，你后面的空气往前一冲，前面不是又有空气了吗？而且后面的空气往前冲之后，压力也下降了，所以压气机又可以重新把空气往后压了，然后空气再啪一下冲到后面，冲到后面之后，前面又没有空气了，后面的压力开始升高，又出现刚开始的情况，然后空气再啪一下冲到前面，就这样啪啪啪，空气一会儿往前一会儿往后，你想想是不是非常像人的哮喘？人哮喘会累，这发动机它也累啊，空气一会儿往前一会儿往后，就这样冲击，会造成发动机的震动、熄火，甚至往前喷火和发动机损坏，非常吓人。来看看典型的发动机喘震，主要就是听个声音。到这儿有个问题，什么情况下发动机会喘震呢？这就很复杂了。最常见的原因就是咱们说的发动机进气量突然减小，比如飞机做刺激的机动动作，遇到了大的侧风，或者突然吸进来一床大棉被或者大白鹅，把进气口给堵了。另外还有压气机转得太快，或者压气机有漏气，或者天太冷，都有可能导致喘震。那有人问了，哎，我天，这发动机喘震那么吓人，咋避免呢？哎呀，问得好啊！但是这个问题要展开说，很复杂的。
这期已经不早了，先点一下订阅呗，咱后面好好讲一讲。点关注不迷路啊。最后再说一下喘振这个词的翻译啊。之前咱们说鲁棒性那个词翻译的很垃圾，你看作为对比，喘振这个词儿多好。喘振的英文名叫 surge， 你中文叫喘振，又喘又振，就很形象，很好理解。这发动机它就像人，你给人鼻子捏一半，人也会开始喘。那发动机进气口堵一半，它也会开始喘。其实除了鲁棒性，我觉得还有个词翻译的不好，就是咱们前面讲过的失速，英文名叫 stall， 翻译成失速就很容易让人误会，以为失速就是飞机失去速度。好，做一期视频啊，相当不容易。如果感觉做的还可以的话，请点个赞，点个订阅，或者能看到视频哪有讲错嘞，非常欢迎在评论区纠正补充啊。来兄弟们，老规矩，评论区来一波祝马卡耶夫早日双休，咱下期见了啊。